朋友，我们淡淡地相识，又深深地相知。朋友，但我们切切关心，已不知那天开始，你已像心愿，曾经彼此交换眼泪欢笑，曾在一起交织。坐一会儿，我要走了。回小渔港。回小渔港。也许有一天我会去找你。那个时候我已经是别醉的老太婆了。没关系，你的孙女会陪我。我要走了。我送你出去。不必了，你还要唱歌。唱片出来的时候，别忘了送我一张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爸爸早，我上学去了。阿福公，晚上见。哦，哎，你等等，你上课还带吉他？是的，爸爸。今天学校有社团活动，乔艺社的同学带桥牌，国乐社的同学带二胡，吉他社的同学带吉他。爸爸再见啊。哎，早饭吃了没有？早餐是金，午餐是银。阿福公，晚餐吃什么？晚上回来吃饭。哎，你等等啊。阿福公，你还有什么事？苏小姐会不会回来？他答应我要来吃饭的，他会的。早安台北需要他，再说他为了你阿福公也会回来的。我看呢，是为了你。天林，你为什么不把他接回来？象征幸福，象征我们。快去啊！丈夫们伸出。